今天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在 Times Square 里的超人气美食老油鬼鬼，首推老油鬼鬼家的鸡肉汉堡盖饭，鸡肉新鲜多汁，真的太好吃啦！一口下去，满满的幸福感，简直停不下来。除了主食，这里还有很多其他好吃的小吃，比如豆腐花、炸年糕、咸煎饼豆沙、油条加秧，每一样都让人回味无穷。别忘了点一份鸳鸯油条，口感酥脆，外酥里嫩，简直是绝配。总的来说，老油鬼鬼真的让我爱到不行，你们一定要来试试看哦，附上地址详情。欢迎点赞关注蛋儿。